西瓜泡泡糖。红色小象彩妆礼盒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行李箱，看里边装的什么。小贴画。小糖果，这种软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手机糖，里边是这种彩色的小豆豆。手机糖果，这个里边是硬质的糖。炫彩刀糖果，这个也是硬糖。骰子糖，